或者你当成大白菜也行。咋了呀？咋了呀？三零八播一次怎么了？已经还好几个月才播一次呢。你打龙啊，大克。对面的话，女儿一速关，这边没速度。上的是，正常的一个国标。对面是三公，上来直接挂盾。OK， 野兽先补起来，物理的话是没速度的，正常。我觉得现在狗哥的话，他这个物理是怎么样都是没速度的。这条小蛇出来，对面应该也是正常招蛇。对面是神木林加女娲的一个配合。那观战这边的话，接罗汉就很关键了。就跟我聊天不紧张，那好像没办法。你要不把别的姑娘都当我？清飞一只。对面小豹子开场，这手速咋了呀？这把的话，对观战大客对战，不过女儿没速度，这边地府可能要考虑去抓一下速度。狗哥这边女儿的硬件应该还是可以的，直接月下你上空女拔，不让她出宝宝。三个塔开始攒愤怒。观战这边的话是灵隐寺，对战是逍遥城，观战大客对战，但是因为对面是三空队嘛，这边的罗汉还是得要接的勤快一点，所以说开场的话也是三个高速单位全部都上塔，保证自己的一个罗汉能够顺利接起来。7000，我手速本来就很快，真的是。这把女王不应该手势没招出来，1300残血。这把的话三个愤怒点，看这边怎么放了。罗汉的话应该是能正常接的。狗狗这边其实打对面队伍应该还是打了段时间了，打了两三个月了，就对面一直在对战。我狗狗好像之前有帮对面开过号的，大概在三个月之前吧，有开过一次号，然后那场还赢了的。点飘女儿补光辉，女儿这把的话应该又是封出去了，没动。鹿晗接起来，没速度啊。宝宝这边应该要给蛇卡大金的，把女娲开出来。女娲这边应该是正常招宝宝，烟雨清宝宝看一下伤害。 OK， 顺利带走，清掉一只。对面两条蛇神行，不过这边罗汉接起来了，问题不是很大，很有口福。蛇飞了，女儿上面有波愤怒。这一把的话女儿是可以考虑给金青直接放的，直接点的一把金青。小死亡挂点，小死亡中，对吧，直接点神木林。看一下武装应该是跟烟雨加女白木的大招，900。好，有破血，4800。神木林是全魔的吗？1300，看一下女保姆跟大招，3900，出了把甲，不过依然倒了。鱼岛上一场是打平了的。对面女儿有一把愤怒的，对面女儿一把愤怒，观战这边的话，金金是放过了。女儿这一把的话，要不要飘呢？盾的话应该还在 CD， 还用不了，或者可以去笑一下对面普陀。平了的话就各记一分嘛。对面的话可能女儿会直接，女儿这把应该是正常放的，我觉得挂金器没什么用。对面普陀是补过那个小特技的，看这把哦，直接飘。也觉得对面女儿不会放，飘出去有荆棘扣了点血。
给凝滞，抢一下风息的一个速度了。这一把对面不放，下一把就他如果这一把不补流云跟凝滞的话，下一把对面女儿分都是放不出来的。观战女儿是会笑的。4600，哇，这个蛇波动好大。上把的话打的是900，这把的话打了4600。好，法系有罗，一号位残血 ，OK， 直接带走。对面的蛇都是能被封的。这一把的话女儿应该是笑对面女儿吧，我对面女儿这把应该也不会封，因为知道观战这边有风息速度了嘛，这把的话对面如果要强行放青青的话感觉没必要，而且观战这边的话武装应该是正常去烟雨去清力劈的，烟雨清力劈女白木换蛇，这把的话应该不太会点，直接点那糖吗，输出应该是够，但是补流云对面女儿是干嘛了？哦，招宝宝了，感觉是不太会点，970，3500，没打到，可以。对啊，肯定是亲宝宝，这把的话点伤有点难点，其实招蛇，然后这个血线的话差不多吧，应该能保庇，这个宝宝血不多的。6500的话是被玉的小朋友，吸了366后不一定能包了，没包必掉。这一把的话女儿可以去笑对面女儿了，笑对面女儿法系没愤怒，这一把的话可以考虑压大堂，对面女拔木的话，哇，对面女拔木已经可以拉了，女拔木可以拉的话要么就是控女儿武装去烟雨去压尸体，要么就是地府手抓用掉去抓尸体啊，神木灵神木灵，不好意思，直接翻温种了，可以把凝滞，哇，直接咬神，地府哥大特，大唐带流云，烟雨再清第二刀，可以，没捞到钱嘛，对吧？这周二的时候，对面女儿有愤怒。对面女儿有愤怒，观战地府有愤怒，好像是吧，好像一直都是3000，女儿观战女儿这边是可以去笑的，不过对面补过流云了，看一下现在这一把的话速度在哪里哦，对面这把的话有金青应该会直接放金青的，对面补夺是有愤怒放罗的，5000吗，哦，要么就是观战这边，因为观战这边普陀是比对面普陀快的嘛，所以这一把的话是支持女儿笑女儿笑女儿，然后那个普陀笑女儿没速度了，普陀就笑对面普陀的。不过普陀这把还抖着呢，还动不了，手抓应该是抓着对面神木灵的，灵动不起来，节奏还行，6800，武装应该还是烟雨清力劈。平砍看有没有漫天，可以看宝宝飞不飞啊，我去，4900直接神了，法系给罗，还行，开场这边节奏还可以，挺稳的，哇，宝宝再神有点难受，
主要这两只力劈比较麻烦，因为你蛇的话还是得要保住的嘛，所以尽量还是要把这两只力劈给清掉，直接挂盾，跳中女儿给驱散。这把看一下是不是有没有顶、啊、不难驱散应该不至于，对面普陀还在跳。哦，刚刚叠了第一次满天4500，我还为力劈又是残血，真的这把收获太帅了。那个女拔木她踩了挺久的嘛，差不多愤怒也快够了，然后直接被咬死了。神文灵拉起来，不过这把拉起来的话只能挂个盾吧，残血看一下这把会不会直接小死亡去挂点。女儿是被封着的，但对面女儿手里面那把金星一直还没有放，女儿那把金星应该还一直还没有放。观战这边的话其实可以考虑驱散去点，要么就是继续稳着点来，要么是因为这把的话如果对面女儿这把金星放出来的话，她小死亡挂的话不太能挂得中嘛，感觉就没有太大必要。你要么驱散去压一下，女拔木的话跟群秒，对啊，这把金星肯定会放的，要么就是继续清宝宝。嗯，所以说给驱散好一点。哇，这个普陀三回合了吧，没动，大死亡直接把虚血给打掉。对，对面是三攻。 OK， 漫天还没叠出来，烟雨清女拔木应该是点对面神木林给群秒的，这个操作的话节奏还不错。对，刚挂的武魂，但是之前前面的话发温的时候不是中了两回合吗，三岁三回合没动。这个武魂是这回合当前回合刚挂的，你玩不起来，感觉又是只能挂个盾。对面女王轻轻放掉了，对吧、啊、这一把的话女王没愤怒，对面大唐应该也没愤怒的，这一把的话可以考虑去压对面大唐了。托管什么鬼，点普陀其实也可以啦，看对面女儿了，女儿这把应该是给飘的，而且应该是点输出位飘这一把啊，这个时候还有时间来笑，开无间，真的这时候还有时间来笑，我的天，点输出飘其实对面还能稳一下的，他这么对啊，女拔木直接秒出去的话感觉对面就很难受了，又是把6700，烟雨大唐对吧，直接两刀，女拔木肯定是给群的，按照这个开无间的节奏来说的话给大招有点浪费，直接给群。对面是萧晨，宝在飞，哟，高鬼的，因为武装伤害叠上去了嘛，没有死亡的话他直接叠240点伤害的话其实伤害就很高了，一把风卷满层的风卷3800，嗯，这把够罗，这把够罗，对面的话神木林女拔木残血，观战这边的话地府可以直接给小死了，地府给小死武装的话直接淹，女拔木的话应该是继续给群跳中女儿，嗯，给罗汉，这把罗汉是肯定能接得上的，灵动不起来，宝宝这边肯定是卡大金，一把金青武装这把哦，烟雨不了，应该是平砍，又咬神雷指，6800，有破血可以，看一下女拔木是不是点后面女拔木秒的。
嗯，点女娲庙的，女娲残雪。现在的整体状态还不错。卡了把大金，但对面女拔木是伤啊，这把砍大金没用啊，直接浪费掉了。要多少钱？你说那个贝玉的大金吗？我不知道，我没做过，但应该挺贵的吧。啊，对，还有贝玉小四海单控，这边直接换须弥。你把我血不多的，424出了个甲，再换。哦，4300直接 boss， 差不多清场。已经刷了是吧？来，你们还想看哪里？钓鱼岛吗？今天怎么那么多名人不说暗话的？啊，果然是。行，等下看鱼岛去，直接连升2把。嗯，须弥都自动了。主要是鱼岛是赢一场平一场嘛，现在是4分，输掉的话晚上两场如果都赢的话是10分。鱼岛今天好像还行，哇塞，11000。感觉真的还是得带地符，有没有觉得？遇到已经没啦。哦，我又。